哎，两个人注意看，韩国选手恶意犯规不听裁判劝阻，还指着中国小将鼻子怒骂，这家伙简直就没把裁判和比赛规则放在眼里。擂台嚣张辱骂中国选手的韩国选手叫金大焕，绰号擂台不倒翁。自从步入职业拳坛的那一刻起，金大焕就从来没有被 KO 过，被击倒过，被读秒过，被击败过，被打晕过，就是没有被 KO 过。先不说实力如何，仅凭这个抗击打能力就已经打败了同级别98%的选手。他的对手是中国的搏击小将赵志康，年龄不大，战绩却十分豪华，24胜4负的战绩也是成功让赵志康进入到了国际擂台。3年散打5年 MMA 给赵志康提供了一个良好的作战环境，在擂台上既不能被对手秒杀，同时也拥有一招制敌的作战方法。话就不多说了，请长按3秒点赞，比赛开始。虽然赵志康身高略占优势，其实金大焕的优势则是更为明显一点，毕竟能保持13年从未被 KO 的选手全世界都找不到几个，所以小将赵志康内心十分五味杂陈，不管是在站立还是在地面缠斗，金大焕都是一个比较棘手的选手。反观散打出身的赵志康也没怂金大焕，则是继续与金大焕保持良好对峙。都是，那么看中距离上面是不是能控制住对手？对，今天对手金大焕呢穿的是一个白色的防磨短裤，看来是做好打地面的准备。没错，赵志康穿的是散打短裤。是。那其实金大焕之前也是赢过锁腿狂魔青城正和的，所以说他在面对一些缠斗摔跤系选手是有一定自己的办法。青城正和呢？他现在如果碰到这个喜欢跟你打站立的选手，他把人带入地面的能力现在是远远不如当年了。对，这是金城正和一个技术上面的一个缺陷啊。那赵志康的话，这位选手他非常擅长打摔打和地面结合。那来看一看能不能够在这场比赛当中呢，很好的降服金大焕。赵志康，体型确实是比较修长。是，你说呢？他这毕竟俩人是第一次交手，所以需要一定的时间来适应比赛节奏。就算金大焕从来没有被 KO 过，然而赵志康并没有因此而畏惧金大焕。失误的金大焕此时正在被赵志康追击，反观金大焕这个家伙抗压能力非常强，根本不给赵志康机会进入到地面缠斗。整个应对方式上面还是挺不错的。金大焕挺有意思的，前面的那个低扫其实分量挺重，但是没有做后续进攻，而且呢拧身就跑，把自己的后背完全暴露给对手，这是兵家大忌。双方的比赛在一开始情况下并不敢急于把自己看家本领拿出来，所以说刚刚做了一个低扫之后马上往后撤，还是要试探一下对手的一个迎击是不是打得非常及时。漂亮！赵志康前手格挡对方的高鞭腿，随后身材娇小的金大焕特别灵活，时时刻刻都在做着快速移动。不过赵志康也不是什么容易善茬，虽然年龄比较小一点，但比赛经验方面还是比较充足的。在转战 MMA 综合格斗之前，赵志康在自由搏击领域中算是佼佼者的存在，所以在战力对拼丝毫不怂金大焕。得点是，就是你在转入到其他的格斗项目之后，对散打的要求，你的分量要够。好的，刚刚金大焕呢尝试一个转身的回旋踢，结果呢反倒是被赵志康给接下来了。今天赵志康呢已经2次试图捉对方的脚踝来摔对方了，对，但2次都被金大焕呢给摆脱了。这会儿的话，金大焕顶在笼边，感觉呢也不太好摔对手，因为金大焕呢，他整体的一个防摔技术还是比较强的，关键重心低啊。对啊，这一下呢，在场上是矮脚虎，你要摔他不太好摔的。是，而且呢，如果这场比赛赵志康尝试去下潜抱摔的话，很容易被对方自己打身后，这个时候的话，其实还挺危险。漂亮，后手拳、通背拳。是挨到重拳的金大焕依然是在嬉皮笑脸，看来金大焕是真没把赵志康当人来看。仗着赵志康身材体型比较壮硕，就在中远距离肆意蹂躏赵志康。然而赵志康内心可不这么想，而是时时刻刻寻找进攻机会。不管金大焕是发起主动进攻，还是做出防守反击，赵志康总能在第一时间做出相应的进攻招式。你看接腿，哇！金大焕弹上笼边啊！金大焕这2下笼边的轻功可以啊！刚才这下一蹬笼边上去了，挺有意思啊！赵志康啊，多出拳
其实不用忌惮对手啊。今天的对手也想跟他打战力，因为金大焕呢在地面缠斗柔术上面显然是没有赵志康这么有优势。赵志康呢现在老是想憋出这后手重拳来，对，其实不一定每一拳都要把那个分量完全打出来，他想打迎击呀。对，漂亮！你看刚才这个前手摆很漂亮。赵志康呢在之前对着瓦卡尔，比赛还剩下最后的20秒，两人的比赛氛围越来越紧张，越来越急促。等待时机成熟，赵志康率先开始对金大焕发起主动进攻。不过金大焕的抗压能力太过强大，根本不给赵志康进入到地面缠斗的机会。小心，金大焕做断头台，要做断头，但是不断的在往前进的过程当中呢，并不太好做。不要再让对手过想打特点还是很明显。对，包括他的抱架，漂亮，后手抛拳。这是今天赵志康打的第2记后手抛拳了。再看赵志康的腿法呢，现在扫的更多是滋扰性，没有用十足的力量。再这么打呢，裁判要提醒你们了，要叫你们要多接触了。对，打得更加。经过长时间的站立对拼与地面缠斗和内围对抗，俩人对彼此也是有了相互的了解。只不过金大焕这个家伙太过成熟老练，根本不给赵志康任何发起主动进攻的机会。在短时间，俩人应该分不出胜负，就连最简单的优劣势都分不出来。我觉得还是要把这个身高的优势要利用。今天很明显在战力方面，赵志康有优势。没错，虽然赵志康像前面天琪说的，是一个在地面呢同样很有办法的拳手。你看赵志康还想进地面。刚刚呢，金大焕我们看到在间歇期的时候，摔得漂亮，一个漂亮拦腰摔。对手呢在视线上面肯定是因为之前的伤病，之前的那个小伤啊有点影响的。但是赵志康要来看一看能不能够在上身位打出一些好的动作。这段时间双方又回到站立。双方呢在前2回合确实是，要我们说就是肉搏，或者说是在地面缠斗上面用了太多力量，所以两位选手的话，到第3回合还真的必须。金大焕这个家伙太怂了，根本就不敢赵志康面对面硬刚。就算赵志康在发起主动进攻的时候漏洞很大，那么金大焕依然不为所动。现在知道金大焕不倒翁的称号是怎么来的了，不敢打的同时也不敢打防守反击，就只知道在保证自己的安全下对赵志康发起间接性进攻。第2回合到最后干脆不站起来，漂亮，漂亮，前手的勾拳，漂亮啊！金大焕，这2拳打得挺重，赵志康小心，赵志康小心，这段时间他拳架抱得比较松，是赵志康小心，两个人，裁判警告金大焕有击打后脑的嫌疑。看看金大焕的表情，貌似有点不乐意。这个并不能怪赵志康事多，真要是中拳击打后脑的话，那么后果将会十分严重，极有可能会变成瘫痪。裁判也是以安全第一的前提下暂停了比赛，求了医疗暂停啊。赵志康被对方打这一下之后，整个人有点懵。赵志康，我们看，似乎眼睛有点转啊，在向自己的团队在示意。被对方打了一下后脑之后呢，现在整个人视线有些模糊。对，奥利维也过来要请医官过来看一下，有点被金大焕的头啊给撞晕了。在一个回合当中呢，5回合1分钟的比赛呢，最多可以获得5分钟的休息。那么3回合1分钟的超级系列赛呢，最多可以获得3分钟的休息。再看一下，就是两个人在换拳的这个过程当中。之前我们说，万冠军赛很多选手头铁，但是呢，头再铁也不能这样用啊。赵志康在打前手拳，金大焕。再次击打后脑的金大焕直接无视裁判，当着裁判的面辱骂赵志康。然而赵志康则是一脸无辜。不过裁判在这一次看得非常清楚，则是没有暂停比赛，直接就将比赛恢复正常。对，赵志康呢这段时间感觉时间不太够了，所以说想去抱摔对手，去赢得更多裁判分。对方现在呢，我们看金大焕很有经验，第3回合明显在场上发力了，明显发力了。对，赵志康呢想把对手拖入到地面，缓解一下现在对方在站立阶段
连续进攻的这种态势。没错，但是赵志康这段时间呢，感觉不太好摔对手，反倒是让对方打了几下迎击。对方这几个回合在战力方面占便宜了，而且占便宜挺大的。赵志康这块不要太着急再去打地面了，有时候呢，更多把以前散打上的技法得点由在内围对抗无果的俩人最终回到了战力对拼。然而赵志康的体能貌似有点略微不支，反观金大焕开始逐渐加强进攻攻势。看来最一开始金大焕不发起主动进攻是为了储存体能，一直等待赵志康用尽体能之后，才会开始对赵志康发起主动进攻。副动作前手拳换这个扫踢，有意思哇！这感觉是两个好汉，一人开了辆车的对撞的感觉啊！这感觉是什么呢？那小区停车纠纷的感觉。进地面了，进地面了。这次对手呢尝试打一个鞭腿之后呢，被赵志康给接了。是，但接腿之后呢，赵志康也没有太多的办法，反倒在这次双方近体的抱持过程当中呢，给到赵志康一些喘息的机会。赵志康把对手抱在笼边，现在时间还有1分钟，如果想要再做终结的话，要抓紧了，时间不太够了。是，金大焕他在体能分配上面非常有经验，前2个回合控制得很好，这个回合连续发力。毕竟现在呢，倒像是感觉赵志康体能逐渐透支的赵志康并没有放弃反抗，而是继续与金大焕保持对峙。虽然金大焕的进攻攻势比较强烈，但脸上却被赵志康打出了血字。就算比赛赢不了，那么金大焕也挨到了属于他的这顿揍。还好对方刚才这一下的转身回旋踢是踢空了。赵志康呢，2个人之间身位比较接近一些，所以说呢，转身回旋踢没有能够踢正赵志康。不过赵志康如果要坚持下去的话，这场比赛很有可能打到判定。打到判定的可能性非常大。现在呢，要看裁判怎么判了。对，对方在第3回合的发力给人的印象很深刻。是，赵志康现在没有绝对的赢面，但是万冠军赛漂亮，漂亮，这下正蹬漂亮，前手拳。最后这2组打得不错。比赛结束了，俩人成功打满了3回合15分钟。前期金大焕根本不敢与赵志康进行对拼，等到赵志康体能出现透支之后，金大焕才开始对赵志康发起主动进攻。这一举动虽然是赛前所定制的战术，但赵志康体能再好一点的话，金大焕肯定是必输无疑。前期不占优势的情况下，后期又打不动赵志康，最终被打得鼻青脸肿的金大焕获得了比赛胜利。大家感觉赵志康打得好的话，请多点赞，让更多人看到赵志康的硬气。